手游酷玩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手游库玩的，在这里啊，今天给大家带来这个汤姆这地方先放一个夹子，然后看一眼能不能抓到对面这个机械鼠啊。对于猫来说，其实前期的机械鼠比较重要啊，原因在于老鼠初始就是3级，但是猫需要捕捉这个机械鼠才能提升自身等级啊。那这个地方也是失误，然后让他把这个蛋糕捡走了。那这地方还是去选择追他。那这地方出现2个人啊，然后一个都没有抓到啊。这地方大家不要慌，先可着一个人抓啊。这地方抓到这个人之后呢，他这个蛋糕飘下去了啊。这个老鼠100%明显就是想吃那个已经没有的蛋糕啊。这地方又抓到了一个。那么4个老鼠的位置呢，我就都知道了啊。那这样的话，基本上剩最后一个啊，就能完成一个天胡开局。啊，那这地方也是天胡开局啊，直接拿下了4个机械鼠，然后拿下之后呢。最成功的地方就在于我已经3级半啊，然后直接升到了4级。这个老鼠也是出现在我面前，然后想跳这个玻璃，然后没跳过去。这地方回手一个平 A 没有打到啊，再一个平 A 打到了，但这个地方我感觉他可能要放技能，所以我先往下滑一下。这地方也是成功2次命中，所以说，怎么说呢，也是完成了这个捕捉啊。选择一个绑火箭的地方，我选择上面啊，因为这地方他的队友在推奶酪啊，可以一箭很多雕。但是我没想到他是2个人一起推啊，那这就有点尴尬了。我一个跳想躲这个棒球，但没躲着，然后被砸2次之后，完成了一个就是变成一个眩晕状态。这地方这个老鼠也是比较皮，我先挠他一下，挠完他之后呢，估计他要隐身了。隐身其实就不太好打他了，所以说我也不太着急啊。这地方这个也没打到。对面开始无形的嘲讽我，这个时候大家不要慌，要稳住心态，因为其实玩猫最重要的就是你心态要稳。很多次捕捉失败之后呢，很多人就感觉啊，我这地方很伤啊，但是没有必要。这地方也是他把口腔打开之后啊，比较烦人，但没有关系。这地方拆出来一个香水，先给他勾过来，然后一个砸，然后砸到之后，他这个是减速效果。然后这个老鼠基本上，他这么走的话就有点尴尬了，但我还是看到他了啊。这地方先拿这个球砸一下，然后没有砸到，一个平 A 打到之后。他选择隐身，但是你这个位置隐身，还是跑掉了啊。那这地方我这门口现在有3个老鼠啊，这样的话基本上先抓住这个，抓完之后直接绑在这个钢琴上，他队友会来救他，然后我一个平 A， 但是换了一个队友替他受苦啊，这地方继续给他绑住。这地方是一个这个叉子，然后继续啊，这个就没有必要，其实他队友有点犯傻啊，这地方先去搬别人奶酪是最好的这个结果啊，因为他这个伙伴已经被绑很多次了，可以看到他这个时间已经越来越少了。这个高尔夫球成功命中，然后其实我是想守着他等他结束，但是我现在一想，其实没有关系啊，他即使被救了啊，他也就剩10多秒了，所以我也不慌。这地方上来看到一个残血，一个抓完之后呢，也是成功打残之后，其实这地方选择有很多。如果大家这个时候想完全阻截对面的老鼠啊，我有一个推荐，就是走最下边，就是跟对面硬拼，可能对面老鼠基本上都会在那儿啊，因为上面这个东西其实捡不捡没有什么太大所谓。这地方这个老鼠想上来啊，但是兄弟你这就纯属是找死行为啊。那这地方其实选择也很多啊，但是我的第一选择肯定就是，我之前是这么想的，我其实是想往下走，就把它绑在有奶酪那个屋，但是后来想了想没有必要。我把他绑在上面这个屋，其实他的队友很难办啊，因为奶酪在下边，这个方向是反的。如果有一个人救他，其实我也不太怕。那这个地方也是没有打到，然后这个，但是可以确定有人来救他了。他这个是隐身了吧？没有。他这个我就在旁边守着啊，他要是过来的话，大家就只能拼一波了。这地方一个抓，第一下抓到了之后，他肯定会来救他队友。我先一个抻，然后直接一个抻完因为升3级的缘故，所以直接抓在手里了啊。这地方也是绑了2个老鼠。那么其实他俩血量还是很多的啊。这地方这个老鼠，还是在这皮啊，那没有关系，我还是成功抓到了呢。那这地方他隐身之后也是没躲开我这个平 A 啊，所以说也抓到了。这地方没有关系啊，其实他这个队友有点傻他频繁救这个2个老鼠的代价就是他其实自己也被我平 A 抓到过，所以他也没有多少血量了，而且之前我就抓到过他，所以说他的血很残。那他家洞口已经开了，我也不太明白为什么不选择去帮助他那个队友打洞口。其实刚才这段时间，他俩如果打碎之后，其实完完全全啊就结束了，因为我其实没有什么太多的机会能同时兼顾2边，因为他这个洞口离这个我火箭距离比较远。那这地方也是一个平 A 打残，找一个机会，他隐身了，但没有关系，这地方隐身其实无所谓啊，拿一个碗一个预判，但没有预判到。这地方一个勾也没有勾回来，但没有关系啊，他这个洞墙肯定不能让他安安心心的锤。
可以让他喝牛奶，没有关系啊。这地方扔一个牌儿啊，慢了一些些，所以没有晕到。那这地方对面也是有一个人在隐身，所以说没有关系啊，我也不慌。他这果盘扔反之后，对于我来说绝对是一个好消息啊。他这个扔反之后，给我最大的这个好处就是，只要他扔反了，这地方啊，守株待兔啊。既然你想打洞口，你的队友已经隐身进去了啊，那么结束了。然后这个时候就是他队友太相信他，他队友以为他挨一下啊也会走进这个洞口，其实肯定走不过去了啊，因为他这个血量太残了。所以即使他跑过去了，也会被我抓到了。所以说这地方也是直接取得了这个胜利。这把前期还是天胡开局，但是中期其实被溜得很惨，这也是没有办法。那今天给大家带来依然是猫和老鼠的这个游戏视频。如果你喜欢此游戏，请关注我们手游酷玩，感谢你的本次观看，让我们下次再见。